大家好，今天呢是吃饱饭没事干。今天我和朝阳呢，我们两个白天一天是没干活，因为今天我们这边是下雨了，白天在家里也没什么事。今天主要给大家讲一下这个打呼噜。以前呢，我没有跟朝阳住在一起，我没发现朝阳打呼噜居然这么厉害。刚开始我以为他不打呼噜，刚开始我问他，他也不打呼噜，但是万万没想到啊，朝阳这个呼噜啊，简直震天震地震空气。我先给你们问问朝阳，他到底打不打呼噜？你要是问他，他自己都说他不打呼噜。这张床呢是朝阳专用的席梦思小软床，这张床是我的，我们两个现在是住在一间房子，现在是天已经黑了，准备睡觉。我先给你们问一下朝阳，朝阳，晚上睡着了打呼噜不打？打不打？打呼噜。打呼噜别打这响中了，慢慢的，不得打这响的，打这响的，我没法睡觉，我睡不着，我叫你起来叫跑。今晚也打不打？不打了吧？对，不打了。保证啊，今晚也不能再打了，听见没有？听见了。保证，再打呼噜了，我叫你来，睡觉。大家听一下朝阳这个声音，现在是关灯状态下，已经晚上11点多了。我往这一坐是睡不着，他这个呼噜是不停的打。我打开灯给大家看一下，他这个呼噜打的有多响，你喊都喊不醒。听到没有？他现在这个声音吧，还只是轻微的，等到下半夜，他这个呼噜声音啊，你根本不用想睡觉，简直是厉害的不得了。而且你是喊他起床撒尿，他都不干，根本叫不醒。不信我喊几下让你们听一下。朝阳，朝阳。见效了，喊一下还有点效果。朝阳，起来尿跑，尿跑不尿？别打呼噜了，我睡着你再打哈，听到没有？我往这一坐半夜了，根本睡不着。我关灯了。关灯开。